datang ni saja nak bagi kamu rasa masakan yang mak kamu masak ni. Ini anak pakcik. Dari kecil sampai besar dah macam-macam bantuan yang dia terima. Tapi semuanya terima kasih kepada rakyat. Mulia sungguh jiwa rakyat kita. Sanggup berkorban akan fikiran, tenaga serta harta benda demi masa depan anak, cucu cicit serta generasi kita yang akan datang mudah-mudahan. Ayah ingat doktor semua tidur tadi. Semua doktor, Ayah. Saya jaga pesakit. Ini sumbangan aku. Negara kita, tanggungjawab kita. Bersama membangunkan negara.马来西亚永远夺目绚烂，愿人民团结一致，国泰民安，向我们至高无上的荣誉致敬。你就是我们的骄傲。8月31日早上7点到10点30分，有我们陪你一起，有我们陪你一起，有我们陪你一起，现场直播马来西亚辉煌62，马来西亚辉煌62国庆庆典。八度空间祝你，八度空间祝大家国庆快乐。国庆快乐。大家好，你们好吗？Running Man 每逢星期六及日傍晚6点，韩语原音配中文字幕播出，只在 NTV 7。欢庆62周年国庆，敢敢秀出你对马来西亚的爱，我们邀你一起参加 #KitaPunyaMalaysia 竞赛。参加方法很简单，只需分享最充满大马风情的照片到社交媒体。比赛日期是从8月5日到8月31日，记得附上最具创意的图片说明，并 #KitaPunyaMalaysia， 你就有机会赢取现金大奖。心动不如行动，赶快来参加吧，需符合条规。陈马里陈啊，陈马里陈，林港林港港公，拉萨萨扬嘿，拉萨萨扬萨扬嘿，巴里康邦，哇吼吼，巴里康邦。8月31日，早上7点至10点30分，由我们陪你一起现场直播马来西亚辉煌62国庆庆典。八度空间祝你国庆快乐。Perbadanan Tabung Pendidikan Tinggi Nasional PTPTN sedang mengadakan perbincangan bersama beberapa agensi kerajaan bagi memastikan kaedah pembayaran balik pinjaman tidak membebankan. Antara agensi terlibat termasuk Lembaga Hasil Dalam Negeri dan Kumpulan Wang Simpanan Pekerja. Perbincangan juga diadakan bagi memastikan peminjam terutamanya yang dalam kategori culas tegar segera membuat pembayaran balik. Ada di antara peminjam yang patuh bayar. Ada peminjam yang baru graduasi. Dan ada peminjam yang apa ni tegar tidak membayar. Jadi sasaran kita harulah lebih kepada yang yang tidak membayar dan juga tegar ini. Dan tegar ini yang saya maksudkan ialah dia dah 20 tahun graduate, takkan tak boleh bayar, kan? Dan ada di antara mereka yang dah 15 tahun. Jadi bagi mereka ini apa sudah tentunya tindakan kita tidak sama dengan mereka baru bergraduasi 1 tahun, 2 tahun ataupun 3 tahun. Peminjam akan dikategorikan kepada 3 kumpulan, iaitu patuh bayar, culas, culas tegar, bagi menentukan kaedah pembayaran. Sejak 1999 hingga 31 Julai lalu, sejumlah RM1.33 bilion disalurkan kepada lebih 902,000 pelajar seluruh negara. Tangkap ikan di kawasan larangan. Namun dalam masa yang sama, beliau mahu nelayan tempatan meneroka dengan lebih giat lagi kawasan laut yang kaya dengan sumber perikanan. Pencerobohan mereka, kerana sebenarnya kita sendiri
mempunyai lautan yang banyak ikan, tapi kita tak ada usaha untuk menangkap ikan. Bila orang lain masuk tangkap ikan kita, kita marah. Tapi ikan tu dah tua dah. Kalau tak tangkap dia, dia mati. Beliau mengulas isu pencerobohan nelayan Vietnam di kawasan perairan Malaysia. Tambahnya, pencerobohan yang berlaku itu juga disebabkan sikap dan kerajinan nelayan Vietnam mencari rezeki. Sejak 2006 hingga Mei 2019, lebih 748 bot dan 7,203 tekong dan awak-awak Vietnam ditahan kerana menceroboh dan menangkap ikan di perairan negara.朝着数码广播新时代又在迈进一大步。位于佛罗里达州的类比电视讯号转播站正式关闭，当地居民从今天开始必须透过数码电视讯号才能收看电视节目。这是我国第一个关闭的类比电视讯号转播站。这里要提醒您，我国正朝向数码电视时代发展。如果您的家里的电视不具备数码功能，就必须额外安装数码接收器，也就是 MyFreeView 才能够接收到数码电视，而现有的传统类比电视讯号将从10月起陆续关闭。您准备好了吗？全马类比广播 Analog 讯号时代即将停止，我的天，怎么办？是的，别担心，你只要有这个 Green Packet 呢，数码转换器呢，就能带你迈向这个新时代，数码的这个时代，一次付费，终身免费耶！真的，有了 My Freeview 数码电视广播的话呢，为您带来更清晰且不受干扰的广播服务哦，你看。 多达15个 channel 那么多，还有我们的这个电台。是的，今天 CJ 汪选的超值的套组，有的就是这一个 Green Packet 的这一个数码转换器，以及遥控器，还有这个连接线，还有这个 cable， 还有这个说明书，一次的付费呢，终身免费，只需要109令吉。没错，只需要109令吉，更棒的娱乐体验就在你家了。13个电视频道，然后6个呢广播频道，再来画面更加的清晰之余，你的音频也会更加的高数值。哇哦！ 是不是很棒呢？最重要是它得到这个政府机构的认证，有这个 Series 跟 MCNC 呢，绝对的合法啦。是的，这个非常非常的重要哦，所以大家买东西一定要看到这两个 logo 啊。再来的就是呢，是完全不需要付任何的月费，还有我们免费运送到你家。 所以呢，还等什么呢？10月起全面停止这类比讯号，所以千万不要等了，赶快马上更换，就用我们的 CJ Voucher 的手机应用程式下单订购吧。 天天精彩，天天哇！我是星星，我是 Agnes。我相信呢，刚刚黑白 no signal 的画面，大家看到了那短短的2秒钟，你心脏有没有暂时停了一下？Oh my god！ 我的电视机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你知道吗？10月之前哦，如果你家还在使用着我们的这些类比讯号，也就是 analog 讯号的话呢，即将看不到任何的电视节目。是的，我相信在家里跟家人一起观看电视。 电视节目呢是非常享受的一件事情啊，可是如果说你今天再也收不到任何讯号的话呢，你是不是觉得哎呦心情很糟糕很险呢？那这个不是你要不要你知道吗？这是你一定要用到的东西耶。没错，那当然大家今天都没有要你三五百令吉，也没有要你每一个月都付费，你只需要付一次109令吉，一次付费终身免费，你就可以享有 digital， 也就是我们数码时代的开始。是的，我们今天带给大家的也就是这个 Green Pack。
Tech 的这一个数码转换器，在里面呢有这一个遥控器之外呢，有还有这个说明书，也有我们的数码转换器以及这个连接线，还有这个插座啦。这整个套组呢才109令吉而已耶。当然大家不要忘记哦，我们是获得政府认证，有 MCMC 以及 Serum 的认证的，所以你带回家呢，一品质保证，二是非常安全可靠。你不要去外面市场上啊买那些没有受认证的，你可能会被提控哦。而且再来，你带回去了数码时代，我就可以开始享有数码时代的享受。到底怎么说？里面哦，既然有高达13个电视频道，至于还有6个广播频道那么多，你家的电视现在听得到电台吗？是的，那因为呢，你知道吗？更高清的画面，更高频质的这一个音量呢，能够让你绝对享受更多更多。而且呢，最重要的就是呢，它很容易安装。是的，你看一下哦，就是呢，你带回家呢，会获得的就是我们这一些非常完整的一个套组。那首先呢，你只有看到我们的这个 UHF 嘛，对不对？你只需要呢，安装了我们 UHF 之后呢，再安装我们的这个电视盒，也就是我们的转换器。那闹妈之后呢，再可以算是呢，连接到我们的电视机，就是这样，简简单单，1、2、3，3个步骤，你立马就可以开启了我们数码时代啦。是的，那别担心说你家的电视机呢是不是不适合啦，只要是你家的任何电视机，不管用了10年20年都绝对没问题，都绝对可以用这个数码转换器而接受到这个高频质的高数字画面的这一个高清电视以及音量啦。是的，你自己看一下，就简简单单3个步骤。那当然我们里面呢也有就是说明书，你不会的话呢就翻看一下说明书，简简单单就可以安装好了。最主要是今天我们一定要把数码转换器给带回家，你知道为什么吗？你看、一样的电视，一样的频道，但是你没有发现到，哎，怎么画面差那么多啊？是的呢，我相信呢，一般呢家里呢，你应该都是看到我左边这一个电视机啦，就是我旁边这电视机，就是有很多这个雪花，很多点点点的，对不对？是啊。那看到了，看久了也会很累，很伤眼睛。本来想放工回到家里可以享受一下的，看到这样的电视，你已经觉得显掉了，对不对？所以呢，进入数码时代的话呢，将会给你星星旁边那家电视机这样高清的画面。我相信大家在家里哦，如果你现在使用的是类比讯号的话呢，你肯定没有看过这样高清、这样立体的画面，对不对？我跟你说，不是电视机的问题啊，而是因为这一台我们安装了今天推荐给你的数码时代数码转换器，所以呢，你才可以看到一更清晰的画面，二更优质的音频，三更多的电视节目选择。是的，我们总共有13个这个电视的节目给你选择之外呢，那你家电视现在你可以收听到电台吗？广播电台吗？不能，对不对？那如果你用了这个数码转换器进入这数码时代的话呢，你还可以收到这6个的广播电台，一边收听又或者是一边看你的电视节目，任你选择啦。是的，没错。那你自己看一下，简简单单 remote control 我们也有附送给你。那当然呢，你只需要这样子轻轻松松这样子更换一下。哎呦，你看我们家的 Bucky， 你有没有看过那么高清的一个画面？没有嘛，对不对？那就是因为呢，我们今天进入了数码时代，所以很多的画面其实都是呢非常清晰的，但是就是因为你家现在还使用着 analog 类比讯号，所以你完完全全享受不到这样的一个呢高品质。再来，不是今天你要换不要换是有选择的哦，你没有选择哦。为什么？因为呢，你看我们今天哦要给你的呢，就是大家一定要去更换了。从10月前，如果你家还在使用类比讯号的话，我跟你说，10月开始的那一天起，你家的电视机就不能再使用，不能再观看任何的电视机节目，你就会开始着急了。是不是要不要？而是你一定需要，而且不要等，好不好？不要等到你的电视收不到讯号了之后，你才要去买。可能面对物价高涨的那种情况，买贵了。所以今天呢，我们要给你的呢，只要109令吉一次的付费呢，就终身免费。我们有这数码转换器之外，有遥控器，有这个插座，还有连接线给你啦，还有这个说明书，教你非常容易简单的操作。安装真的，各位朋友，请听我说，今天真的只需要一百
109令吉而已。你付一次109令吉哦，你之后你就完全不用去烦恼说，哎呀，我的电视机会不会出现雪花啦？我的电视机到底看不看到我的联系器啦？甚至看不得到我们的这个可以算是新闻之类的。那很多人也想说，哎，星星啊星星，如果我买了这个数码转换器回家，我家里在使用的这辆的电视机大番薯的，我也可以使用吗？我需要更换我的电视机吗？来，请听我说，完全不用浪费钱哈，因为这一台电视机，你家的古董电视机也可以使用，而且呢也是一样非常方便的，怎样去安装？你看，你只需要呢把我们的这个呢前面的连接线把它给拆掉，这个呢就是你收不到讯号的时候会长这个样子 ，OK？ 但是因为你有了数码转换器之后呢，那你看，你只需要呢跟着你电视上这里插头的一个颜色 ，OK？黄色就对黄色，好不好？然后呢，白色的部分呢，就真的就是插进去我们白色的这个部分，你有看到吗？哎，就很简单哦。对啊，简简单单，这样我们又重回看得到我们的电视机荧幕了。是的呢，在家里观看电视呢，是一件非常享受的事情。所以呢，你不想你的电视呢再也看不到任何节目的话，你想看的那些偶像剧啊，或者是烹饪节目的话呢，赶快你现在就要下单订购，把这个 Green Packet 呢数码转换器呢带回家去啦。是的，再一次重申，大家你只需要付一次109令吉，你带回去的是一数码转换器，二遥控器，三连接线，四插座。你只需要有我们今天的这个套组，你之后就不用再烦恼说你到底可不可以看得到数码时代啦。所以大家不要再等待了，只需要拿起电话拨打我们的热线，或直接上我们的 CJ Wow Show 手机应用程式下单抢购吧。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天哪，从10月份起电视类比讯号将全面停用了，到时候你家的电视将会变成这个样子，没有讯号无法收看节目了。如果你还想继续收看电视节目，就得购买一部数码转换器以观看数码频道，现在就是最好的转换时机了。CJ Wow Show 为你带来优质及获得 CRIN MCMC 认证的数码转换器，无论是新电视、旧电视、大电视、小电视，只要有这个转换器，你就可尽情享受更高清的画面、更优质的音效哦。琳琅满目的资讯和娱乐尽在 MyFreeView 平台，一次付费终身免费，而且安装轻松不费力。 Green Packet 数码转换器只售109令吉，别再等了，赶快拨打1800180808或用手机 APP 来购物吧，天天精彩，天天哇哦。现在马来西亚呢要跨进一大步，就是呢进入我们的这个数码时代。其实你知道吗？我们已经慢了人家很多很多了。为什么？邻国新加坡也好啦，甚至是我们的这些邻国的国家，他们都已经迈向了数码时代。但是马来西亚这个10月开始哦，就开始这样，就是进入我们这数码时代了。进入这数码时代啦，那进入这数码时代有很多的好处，你知道吗？不止让你有更高清的这个画面跟音频之外呢，那最重要就是有更多的选择，而且呢，我们目前呢会有13个这个电视频道可以让你选择之外，还有6个的广播频道之外，听说以后陆续有来会有更多的这些频道哇！也就是说，我今天呢花了109令吉而已哦，我就可以享受到那么多的娱乐之余，哎，这109令吉啊不会为你起价的，为什么？因为之后呢，如果有电视机节目啊继续进入我们的这个 MyFreeview 平台的话呢，我们是免费可以观赏到的。哇，真的这样棒哎！只要109令吉呢，我们又给你些什么？有这个数码的转换器，然后有这个手册，以及有这个遥控器，以及这个插座，还有连接线呢。你只要这些呢，在家里安装起来呢，你就可以看到这一些13个的频道之外，还有这个6个的广播电台啦。是的，那再来的就是呢，你买回去哦，基本上是非常简单的一个安装方式哦。只要呢，跟着我们用户指南呢，或者呢，你上网去搜寻，或者是拨打我们
们的客服热线呢，我们就有人会教你怎么去安装啊，或者是你要他们亲自上到你家门去安装的也都可以。是的。那重点是，重点就是我们今天推荐给你的是政府机构认证绝对合法的电视盒，也就是我们的这个数码转换器哦。有的就是 Siri 以及 MCMC 的一个认证。我跟你说，全马只有两家是受到认证的，我们 Green Ball 就是其中一家。是真的，真的。那千万不要在外面购买那些没有这个认证的，因为它非常的危险。因为为什么呢？你可能将会被罚款超达10万令吉，以及这一个坐牢的情况。哎，你可以看得到吗？我们进入这一个数码时代的话呢，你就不再像瑞比讯号这样子，也有很多那种雪花画面，而是呢，就是更加高清的这一个画面给你的。是的，那当然呢，你看啊，类比讯号呢，一画面非常的模糊，二我们的声音好像也听到猛叉叉的感觉，对不对？然后再来是什么？你有没有发现到？哎，其实哦，如果你家现在使用的是那些付费电视机的话，你有没有看得到？就是很多的节目其实都一直在重复，一直在重播的。但是哦，我是每一个月都要给月费的耶。而且一下雨天的时候，还可能会收不到任何的讯号了。对呀、啊，所以你看，我们今天为什么要推荐给你我们的这个数码时代数码转换机？那就是因为我们不要让你再继续怎样，就是受我们类比讯号的这一个烦恼啦。一，它会伤害到我们的眼睛嘛，因为呢那个呢画面真的很模糊。你看我们的手机，我们都会一直去 upgrade 自己，一直要换新手机。是的。当然我们今天呢要从类比讯号时代转换去数码的时代，让你能够更加享受这个高清的画面之外呢，有更好的这音频啦。而且最重要的是，你别担心说你家里的电视机用了10年20年，哎呦，进入数码时代，这样我是不是跟不上？我要换新的电视机？不需要，我跟你说，你不需要，你只要把这一个数码转换器带回家呢，你就可以享受这些高清的画面以及高清的声音了。没错，那当然，大家你不要忘记的是什么？你看今天哦，我们呢就是要呢跟我们的家人哦一起享受这些欢乐的时光，你知道吗？上一档节目哦，我们的 Green Packet 的这一个数码转换器是卖断货的哈。今天的这一档节目，你在看着的是现场直播，而且很多朋友想说 ，Thanks CJ Wall Shop Nice Product， 非常容易安装 ，Highly Recommended， 郑重的推荐给大家。为什么？因为 Very Clear， 然后 Fast Delivery，Easy to Install， 然后重点是 Plus Happy， 他非常的满意，因为呢所收到的这一些画质也好啦，甚至安装啦，甚至是呢价格啦，都是非常棒的。再一次重申，9月30号之前，我们全马的这个类比讯号 analog 讯号即将停止。真的真的，千万别等了，赶快呢就赶快来我们的 CJ 包说的手机应用程式呢下单订购，把这109令吉呢给买回去。因为 Green Packet 呢就只是值109令吉，因为你在外面可能要买到更贵，对不对？所以今天呢别等了，我们这整个套组呢有这个转换器，有这一个遥控器，有这一个连接线之外，还有说明书，还有这一个这个插座呢，这整个套组才109令吉，所以呢，赶快到我们 CJ Wall Show 的手机应用程式下单订购，而且你还可以累积这5%的购物积分啦。广播 analog 讯号时代即将停止了。哎呀，这样我是不是收看不到任何的节目啦？别担心啦，你还是可以收看得到，只要你呢用这数码转换器呢把 Green Packet 带回家呢，就带你迈进这个数码时代，一次的付费终身免费哦。太好了，我终于得救了。重点是你可以享有的是 My Freeview 数码电视广播所为您带来的更清晰而且不受干扰的广播服务哦。是的，我们CJ猫说的超值套组呢，有这个遥控器以及数码转换器，有这个连接线，有这个插座给你，还有这个说明书，最重要是一次的付
费，记得一次付费你终身免费，只要109令吉啦。是的，非常完整的一个套组，重点是你可以享有更棒的娱乐体验，有13个电视频道，6个广播频道，画面更加的清晰，至于音频也更加的高素质。哇，那绝对呢是有这个政府机构的认证，有这个 Siri 跟 MCMC， 所以买回去呢绝对的安心啦。没错没错，重点是什么？完全不用付任何的一个月费哦，以及免费运输到你家，所以大家不要再等待了，就在我们今天的这档节目哦，赶快10月起全面停止类比讯号，所以大家事不宜迟，马上更换吧，拨到我们的热线或直接下载手机应用程式抢购吧。喂喂喂，电视机，哎呦，怎么办？我的连续剧看不到了，我的天哪！哎，为什么会这样？西西，你到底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吗？看一看新闻，你就知道到底怎么回事啦。新闻。我国朝着数码广播新时代又在迈进一大步，位于佛罗里达州的类比电视讯号转播站正式关闭，当地居民从今天开始必须透过数码电视讯号才能收看电视节目，这是我国第一个关闭的类比电视讯号转播站。这里要提醒您，我国正朝向数码电视时代发展，如果您的家里的电视不具备数码功能，就必须额外安装数码接收器，也就是 My Free View， 才能够接收到数码电视，而现有的传统类比电视讯号将从10月起陆续关闭。那我相信呢，很多人都通过了电视啦、新闻啦，或者是 FB 啊，都有发现到，哎，马来西亚终于要迈进了所谓的数码时代。但是如果你家的电视机哦还在用着 analog， 还在用着类比讯号的话，我跟你说，9月底哈，快要到了哈。你家的电视机就会出现喳喳喳喳 no signal 雪花的这个画面，你会怕吗？你会着急吗？我追看的连续剧我看不到了，我要看的新闻我又 update 不到了。电视机是我们每家每户的必需品，哎，你真的可以 live without TV？ 不可能吧？真的不可能啦！像是我，你叫我呢，家里的电视机没有的看呢，那我应该发疯啦。那现在呢，在我旁边你看到的吗？这个 RTS World 是不是你觉得很奇怪？怎么会有这个频道？那因为你还没转换，对不对？你还在用着那个旧的 analog， 是不是？所以呢，如果你一旦换了有这个数码转换器之后，你就可以在家里观看这一个非常多的运动节目啦，你不再需要去妈，你知道吗？你不用再去那边，你在家里就可以看到 Sport 了，而且是 RTN Sport HD 高清品质的哦。没错，而且大家不要忘记，今天的套组是非常完整的套组，只需要109令吉，你带回去的一数码时代的转换器，二 Remote Control 遥控器，三连接线，四插座，而且只需要简简单单3个步骤，连接我们的这个 UHF 之后呢，再连接我们的电视盒，再连接电视机，就这样子就可以享有我们高素质的电视机节目享受啦。是的，奶奶在想说呢，哎，用这个转换器的话有什么好处呢？好处可多了，来，你可以看看我手上这里，你看到吗？我们将会提供有这个13个的这个电视的频道任你选择哦，而且是爱看运动朋友们 RTN HD 这个 Sport 呢，你绝对会很热爱。而且除此之外呢，那你也不用再用家里那个老 Coco 的那个收音机来听广播电台了，我们还可以直接呢，你就可以有这个6个的广播电台任你选择啦。是的。而且你知道吗？现在哦，目前哦就已经有那么多的电视频道以及电台频道了，但是后面陆续有来，只会越多的意思，这样明白吗？ Wow. 所以大家109令吉哦，你付了一次。终身免费，就算我们后面再加节目，你也不用再付任何的钱，这样说很清楚啦哈。那当然呢，大家看一下我们要怎样安装呢？你看，首先呢就是连接我们的 UHF 的这个呢，可以算是我们的收线器。收线器之后呢，然后呢就是再连接我们今天推荐给你的这个 Digital， 也就是我们的这个数码转换器，再连接上去我们的电视机，1、2、3，3个步骤，简简单单，你就不用再担心提心吊胆，哎呀，我到底几时我的电视机会变成雪花？而且你也不担心说你家的电视机用了10年或20年，哎呦，现在进入那个数码时代，那我是不是要买新的电视？不需要，我告诉你，你依然可以用你家里用了10年20年的电视机，都可以简单的步骤，你只要连接这样这一个收线器呢，以及呢把这个
连接进我们的数码转换器，再把它插进你的电视机，就可以观看到这个高清的这个数码时代的电视了。是的，各位朋友们，我们的生活一直在 upgrade，然后我们做人也是一直要 upgrade 嘛，对不对？你看手机，我们一直不断的怎样，就是去换新。为什么？因为我们知道画面要更加的清楚，声音要更加的清楚，对不对？你家的电视机你用了多久，对不对？而且你不要忘记什么，你看类比讯号在马来西亚已经存在。在了那么多年，我们今年十月前终于要全面 upgrade 去数码时代了。所以你家如果还没有安装数码时代的一个转换器的话呢，我跟你说，动作一定要快啦。对对，那您就觉得，哎呦，不是好好的，干嘛我要换呐？那换了之后，你就知道有很大的差别。在我身旁的电视机，你看到吗？这个是不是你家常常发生这样的状况？就是使用类比讯号的呢，它就会有这样子很多雪花，很多个点，然后看到你眼睛很红。而且为什么一个人哦有三个影子那么多，越看你眼睛会越眼花，这也就是为什么呢，我们的这个呢近视的问题啊，老花眼的问题啊越来越严重嘛，对不对？那当然大家不要忘记是什么，你看哦，现在呢我们这推荐给你的呢，有的就是呢我们的这个数码时代嘛，数码转换器嘛，你看我们可以看到是什么非常的高清的一个画面。你想说每一天你看这 CJ Watch， 你看星星，哎，为什么这一台我们的画面可以那么的清楚，那么的立体感，而且声音听起来好像是环绕音的感觉，那是因为我们已经 upgrade 我们的数值了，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数码时代，所以你看到的画面一颜色很漂亮， Bucky 也特别的亮眼，二声音你听起来哇，好像星星跟 Bucky 就在你面前主持那样的感觉。我跟你说需要很昂贵吗？也不需要去换你的电视机，是因为你只需要安装一个109令吉的数码转换器，你就可以享有 HD 的那种高享受。是的，那我相信大家，如果说你去电影院看电影的话呢，你可能只要五六个人的话呢，你就要花了整百令吉，但是今天你只要花109令吉呢，你就可以把这高清的画面给带回家了。最重要的是你千万不要等到收不到讯号才买，懂吗？因为那个时候你可能会买很贵。没错，9月30号之前所有的类比讯号 analog 讯号即将停止。而且我跟你说，政府实行这个可以算是方案呢，它不是每一家每一户去检查的哈，它只需要一个 click一下呢，它就可以把所有的类比讯号给中断，所以到时候你看不到节目的时候，你真的会怎样叫苦连天？为什么？我在追看，你看我已经卖出了121套了。好，谢谢大家。那如果说你今天还可以看到我们在电视上为你介绍的话呢，非常的幸运的，就是说给你机会赶快把这109的这个数码转换器给带回家。而且最重要的就是呢，你别担心说你家的电视机是不是像星星旁边这个电视机这样子的大番薯，对不对？可能你会问说，哎，我家还是用的这种传统式的大番薯的电视机，我是不是需要换了电视机我才可以呢安装我们这个数码时代呢？来，欣欣跟你说不用担心。为什么？看到吗，我们现在使用的是什么番薯电视机，传统古董的电视机一样可以享有数码时代的好处，而且呢很方便呢，就只需要呢这样子简简单单的安装。这一些连接线呢我们也是提供给您的，你看你只需要跟着它的那个颜色对比，然后呢穿插下去就可以了。我们呢是用送的方式送给你的哈，你不用额外出去外面啊，又再去找连接线啊，又再付的一个钱啊，对不对？它是直接黄色就对准黄色把它给插下去，然后白色对准白色插下去，就那样的简单，你就可以享有我们的数码时代的转换啦。是的，非常的简单啊，就你不用担心说，哎呀我买回去我不会安装，别担心，我们有这个说明书在当中让你来看着怎么样安装啦。所以呢我们今天呢这个109令吉一次付费终身免费。是的，再一次重复哦，我们呢带给您的是什么套组呢？有的就是呢一个呢数码转换器，一个 remote control 也就是我们的这个遥控器，然后呢连接线之余还有的就是我们的插座，最主要是有没有看到我们有 MCMC 以及 CRIM 政府的认证。各位朋友，为什么我们要 CRIM？ 那就是因为政府认证，然后呢你把这个可以算是电子商品哦，你放在你家
万一如果你买那种翻版的哈，没有任何认证的哈，突然间起火啦、着火啦，我跟你说，保险是没有的 claim 的哈。是的，我也是后来才发现到，原来这个是那么的重要的，而且呢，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是就是在外面其实已经有发生这样的情况了。是的，有人因为使用这种没有认证的呢，要翻版的，对、嗯，结果被控上法庭了，你知道吗？我的天！所以呢，你要花这样多那种10,000令吉还是100,000令吉的赔偿呢，还不如你用109令吉，那安安心心的使用又绝对合法哎。是的。钱是小事，你可能还会被抓进牢里耶，所以大家干嘛要跟109令吉过不去呢、嗯、而且这个是你一定要换的，只是迟跟早而已，所以呢赶快109令吉不要那么烦恼，给一次终身免费，赶快拨打我们的热线或直接下载手机应用程式 CJ 王小。Your touch so soft. Not looking for no, no, no. Heaven or gold, cause I got you.很多人现在的家里呢还在使用着类比讯号，也就是我们那种鱼骨天线的 analog 讯号。我跟你说，我们会发生到的是什么问题？就是呢，每一次呢，很像有雪花出现，嗯、然后每次在看人物的时候，为什么很多影子会出现？你的眼睛会开始蒙蒙叉叉，然后你会开始怎样就揉眼睛？为什么我们要很用力去看电视？是的，而且那种雪花画面，我们常常会做什么？去拍打电视呢？你是不是觉得你电视机每次用不到5年啊、10年呢、啊，你就要换一个新的？但是今天呢，我跟你说。你不需要再去拍打你家的那个电视机来收视，来帮助那个收线了，因为今天进入这一个数码时代，所以进入这数码时代呢，就可以带给你更高清的画面，所以不会再有那种雪花的画面出现了。是的，那当然，今天我们推荐给你的这个产品哦，不是说你要还是你不要，你没有的选择，你知道为什么吗？大家都在 upgrade 自己，进入了数码时代，你还要再待在17时代，我们那种 analog 时代吗？不要不要，所以为什么我们今天把那么优惠的一个套子推荐给你，而且只需要109令吉哦，你就可以跟着我们一起 upgrade 自己，进入我们的这个数码时代了。然后再来的就是朗高丽那边呢、嗯、现在已经是完全呢是已经收不到 analog 了，对，所以在马来西亚呢也陆陆续续很多的州属也是开始收不到这个类比讯号了，没错，所以呢你还要等什么呢？你要等到呢越卖越贵嘛东西，今天109令吉呢就可以让你把这一个数码时代的这个转换器呢也带回家呢，不止让你省钱呢，最重要就是可以给你更高品质的画面跟音量啦。是的，我跟你说时间真的所剩无几，9月30号截止哈，所有的 analog TV 我们的这个类比讯号即将停止，而且政府不用一间一间去敲门，哎，你换了没有哈？你没有换我才帮你，就是你就是换了之后呢，还是没有换我才帮你睡觉？不用，我跟你说，政府只要一个 click。你所有的电视机如果你还在使用着类比讯号的话，你都是完完全全看不到的。是的，那你看到吗？我们有很多的顾客买了之后都给我们5星级的评语嘞，那就是 nice product easy installation 啊，而且呢 fast delivery easy to install 了，所以呢我们所有的顾客呢都觉得我们这里呢价钱好，然后容易安装，送货又快了，是重点是 good quality very clear 很仔细，对不对？所以呢大家你自己想看一下，就是非常好的一个服务，然后再来呢就是呢非常的划算。为什么109令吉耶，不是每一个月109令吉啊，各位朋友听好好，你只需要付一次109令吉，如果他后面再陆续再加节目进来，再加频道进来，你也不用花任何的钱，你只是一次付费，终身免费，终身享受。Wow, 这样讲你明白了哈，真的很棒嘞。哎，你知道吗，其实我有亲戚朋友跟我说，他们在外面买呢差不多200令吉，你知道吗、但是今天呢我们 CJ 包说这里呢才109令吉就让你把它带回家，最重点是呢它很容易安装，你不用担心说买回去之后我会不会自己安装啊。其实呢我们这手册呢讲的非常的简单呢，是那也有这一个画面可以给你看到，哇，你看到吗？哇，类比讯号的，哎，恭喜谢谢大家，我们已经售出203套了，你可以看到吗？旧的画面类比讯号是那种雪花画面的，那新的数码时代的话呢是比较高清的。是的，我们刚刚203位朋友，你有抢购到，你真的是非常的幸运，而且你知道为什么吗？现在电话在战线当中，你可以选择晚一点买，但是我跟你说，现在很多人在打着电话出来抢购啊，所以呢，如果你动作不快的话，一你可能
到十月前，你都还没有更换到我们的数码转换器，你就会面临什么？雪花，一片空白，甚至黑白画面、蓝画面，这样的生活是非常恐惧的，对不对？那你很简单啦，如果说你刚才打不进电话的话，没关系，你赶快下载我们的 CJ Wow Show 的这个手机应用程式呢，你只要去到那个手机应用程式上面打这一个 Green Packet 就可以找到这个数码转换器，赶快把它 cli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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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按进你的这个那个推车栏里面，把它购买回家吧。没错，因为上网抢购，你还可以额外获得5%的 Wow 购积分，也就是说下次买东西啊，你又可以再抄一个6令吉那么多。重点是再次重申，全马来西亚只有2间公司是获得我们的政府机构认证绝对合法的这个电视盒。为什么合法认证那么的重要？一，我们有 CRIM 认证，代表说政府承认的 product。所以呢，电子产品你真的不晓得，哎，如果有些时候呢，一个不小心啊，会插枪走火的话呢，走电的话呢，哎，是有保险是可以 claim 的哈，可以赔的哈。是。那 MCMC 的话呢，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产品呢，它是正版货，你不要去外面去买那些没有认证的翻版货。真的。一，你会被控告。真的。二，你有可能会被罚款。三，你有可能会被抓进监牢。哎呦。为了109令吉弄成这样大的一个祸害，值得吗？当然不值得啦。所以呢，今天呢，让你有109令吉呢，就能够把这整个呢套组呢带回家呢。我们有些什么呢？我们有这一个Green Packet 的数码转换器之外呢，我们也有这个遥控器，还有这个连接线，还有的 cable。最重要呢是给你这个高数字的画面以及高频质的这个音量啦，让你跟家人一起享受这个美好的时光啦。是的，没错，各位朋友，请听好，我们要一起跨入数码时代，所以呢，赶快要跟我们 Analog 类比讯号 say 声拜拜啦！赶快拨打我们的热线，或直接下载手机应用程式 CJ Wow Show， 哎，只需要109令吉而已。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天哪！从十月份起，电视类比讯号将全面停用了，到时候你家的电视将会变成这个样子，没有讯号，无法收看节目了。如果你还想继续收看电视节目，就得购买一部数码转换器以观看数码频道。现在就是最好的转换时机了。CJ Wow Show 为你带来优质及获得 CRIM MCMC 认证的数码转换器，无论是新电视、旧电视、大电视、小电视，只要有这个转换器，你就可尽情享受更高清的画面、更优质的音效哦。琳琅满目的资讯和娱乐尽在 MyFreeView 平台，一次付费，终身免费，而且安装轻松不费力。 Green Packet 数码转换器只售109令吉，别再等了，赶快拨打18001808088，或用手机 APP 来购物吧。天天精彩，天天哇哦！你准备好了吗？全马类比广播 Analog 讯号时代即将停止了。天哪，这样我再也收不到任何节目了吗？不用担心啦，数码转换器帮你带你迈向这个数码时代，收的是更加高清，最重要是一次付费，终身免费。是的，你可以享有的是 MyFreeView 数码电视广播，为您带来更清晰而且不受干扰的广播服务哦。而且有更多更多的节目在当中任你选择，所以 CJ Wow Show 今天的超值套组呢，有这一个遥控器，有这个数码转换器，再加上这个连接线，还有这个插座，还有这个说明书，一次呢付费呢只需要109令吉而已哦。是的，你就可以享有终身免费的一个好服务啦，而且是更棒的娱乐体验呢。为什么？13个电视频道，6个广播频道，画面更加的清晰，音频也更加的高素质。是的，政府机构的认证是非常重要的。我们有这个 CRIM 跟 MCMC 呢，让你绝对合法的在家里使用这一个，可以用的非常的安心跟放心啦。重点是完全不需要付任何的月费哦，还有的就是运送到你家是免费的一个服务，所以千万别等了，因为十月起全面停止类比讯号，所以事不宜迟呢，马上的更换，那赶快用我们的 CJ Wow Show 的手机应用程式下单订购吧。家里呢这些一起看电视的一个时光，尤其是过年过节的时候，家里哪里一个地方是最多家人会聚集在一起的？客厅。为什么？大家一起追看连续剧啊，一起看那个倒数节目啊，是不是很和乐融融的感觉？那就是因为电视机在我们的生活当中
扮演着很重要的一个角色啦。是的，那如果说9月30号你还没有把这个数码转回去给带回家的话呢，跟你说10月1号起呢，你再也看不到任何的荧幕啦，你的就会出现一片雪花。所以呢，不要等了，而且你不要等到看不到才去买，可能你分分钟买了很贵，你知道吗？所以呢，你赶快呢，就是我们今天这边下单订购，好不好？我们今天要提供给你的是什么？你看，我们今天要带回去是非常完整的一个套组。首先有的就是数码转换器，再来有的是遥控器、连接线以及插座。重点是非常完整的一个套组，你带回家，不管你家里电视啊是大电视、小电视、传统的电视、古董电视都可以使用。最重要的就是呢，我们这一个 Green Packet 呢是得到这个政府机构的认证，我们有这个 Siri 跟这个 MCMC， 非常重要，你知道吗？因为没有这一个 Siri 跟 MCMC。的话呢，你分分钟可能会被提控。而且呢，我们的这个数码转换器有些什么好处给大家？好处可多了 ，OK？ 那最重要的就是呢，我们有13个的这个电视频道提供给你之外呢，还有这6个的广播这个频道给你选择。那特别是爱看运动的朋友们呢，是不是有这个 RTN Sport 的 HD 呢，能够让你在家里跟你的爸爸啊、弟弟啊一起享受了，不再需要跑到外面的茶室，你懂吗？去看球赛了 ，OK？ 在家就可以看。真的，试想想看，现在类比讯号、analog 讯号，你家的电视机你可以看到几个频道？6个频道。你可以听得到广播节目吗？不可以。但是今天你只需要简简单单这样子安装下去哦，你就可以享有天伦之乐。哎，你自己看一下，就是呢，只需要呢安装好我们的这个连接好我们的这个 UHF 到我们的这个呢电视盒，也就是我们的数码转换器，再连接去我们的电视机，简简单单1、2、3、3个步骤，我们就可以享有刚刚的13个电视频道以及6个广播频道那么多。是的，那更加高清的画面啊，因为我们的邻国呢，大家都已经开始使用这个数码的这个时代来接收他们的那个高品质的画面，更高品质的这个音量啦。所以今天呢，马来西亚也开始了，好不好？所以千万不要等到你家的电视机看不到了之后你才来买。所以呢，你现在只要把它买回家，很简单的3个步骤呢，就可以让你收看这高品质的画面了。是的，来，我们的生活当中啊，其实很多东西都一直在 upgrade、你自己想想看，我们今天马来西亚真的我们要从类比讯号 upgrade 全面 upgrade 到 digital， 也就是数码讯号。为什么？你自己想看一下，同样的电视机，但是不一样的一个信号，哎，既然差别那么大。真的，你看到吗？我左边的这一个就是传统的类比讯号的，你看到吗？哎呦，那个人影哦，这么多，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是一个人还是两个人？而且呢，常常好像一直看到眼花缭乱，很多的那个雪花。是的，而且也听不清楚他们的声音。而且这一别是对小孩子来说呢，他小孩子最爱的就是看电视机嘛，但是呢，那个电视荧幕都是这样子呢，所以难怪现在的小孩子越来越早换近视啦。是的，没错。那当然呢，你自己看一下哦，我们今天带给你的这个呢数码讯号呢，真的是一，画质非常的清晰，而且颜色很鲜艳。二，它听起来的声音更加的立体感，而且呢，有些可以算是节目啊，还有可能会有环绕音的出现哦。三，你不要忘记什么？今天我们带给你的这样的一个讯号是数码讯号，我们现在有13个频道哈，往往分分钟，你在下一个月或是下多3个月哦，我们会有更多的一个呢频道的加入。所以呢，为什么我们一直想说，我们今天一定要带你进入数码型号，那就是呢，我们的这个数码电视广播真的好处有非常的多。是的，那除此之外呢，我们是不用怎样给月费的、哦。真的真的，那像是有一些可能给费的那每个月的收费呢，你可能遇到下雨天啊，然后你的那个收费呢给了之后，可是又看不到了，要不然就是每一次看来看去呢，好像都在重复的嘞。但是今天呢，你只要给109令吉一次付费，终身免费，记得哦，是的，你就可以看很多的节目了。是的，那你自己看一下。就换了之后呢，我们可以享有的就是呢画质一更加的清晰，音频更加的高素质，再来有更多的电视频道以及我们的这个服务。至于你是一次付费之后是完全不用再付月费的哈，一次付费终身免费，可以享有我们今天的数码电视广播的好处。是的，
只要109令吉，哇哦，你就可以把它带回家，可以享用13个这个电视频道之外，还有这个6个的广播频道。那记得千万不要等到你家看不到任何的节目了之后，你才来决定要买，现在就赶紧买了，安装了呢，直接可以看到更多更多高清跟更多的节目化。是的，今天已经是几号了？9月30号就在眼前。你家如果还在使用类比讯号 analog 讯号鱼骨的那种信号的话，我跟你说是时候要赶紧安装数码信号了。为什么？9月30号为止啊，再过一天啊，你就完全看不到任何的电视机节目。电视在我们的心目中真的很重要，为什么？它是娱乐来的。但是如果你想说，哎，星星，如果我家里还在使用这种古董大番薯厚厚的一个电视机，我可以也一起进入数码时代吗？绝对没问题，不管你家电视机是10年还是20年呢，都一样可以进入这个数码时代。只要很简单，那你可以看到呢，我们有提供这一个连接器给你。很简单的操作，你只要把这一个呢，颜色对颜色，黄色对黄色，白色对白色呢，把它插入你的这个电视机的这一个讯号的那个接口呢，你看。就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一个数码电视机了。是的，没错。那如果说你家的是使用一些 digital 电视机的话呢，那你只要 HDMI 就也是一样可以收看得到。所以呢，那传统的呢，只要插进那个 RCA 的那一个插孔呢，就能够收看这一个电视机了，进入这个数码时代，更高清的画面，更高品质了。是的，所以大家呢，你不要错过了。你看我们今天呢，这个套组109令吉而已，你一次付费终身免费，所以赶快拨到我们的热线，或直接下载手机应用程式 CJ Voucher 去抢购吧。说就是呢，看电视啦，甚至是这个时光啦，都是我们呢全家人一起相聚在一起 的。甚至是有些时候呢，你家的老公他是不是呢，就是工作完了之后回到家第一件事坐在沙发上就是看电视，或者是追看我们足球赛事，对不对？对。那很多人可能想说要去外面看足球赛，但是今天你可以把足球赛带回家，甚至邀朋友一起回家，一起享受这一个美好的时光啦。只要很简单，你只要把这个数码转换器呢带回家呢，迈入这数码时代呢，我们有13个的频道，特别是 RTN Sport 的这个 HD 呢，让你在家里看到这些球赛呢，看得一清二楚。你知道那个球跑去哪里了？不再像 Analog， 你知道吗？很多雪花，像多这个点，那个球到底去了哪都不知道。是的，就最紧张的时刻呢，你往往就是会错过了。那当然，大家今天哦，数码时代，数码转换器哦，给你添加了很多不一样的一个电视频道，一共有13个电视频道以及6个广播频道。你现在家里的电视机有那么多的频道吗？没有。有听得到广播节目吗？没有。但是你看，我们已经售出了281套了。好，谢谢大家。那今天这一个东西呢，不是你要不要，而是你一定需要，因为你没有它的话呢，你再也收不到任何的这个无费电视的这个享受了，好不好？所以呢，你今天呢，只要把这个数码转换器带回家呢，你可以收到更多的节目，而且呢，更高素质的画面，还有更高清的这个声音啦。是的，而且你知道吗？其实呢，我们邻国国家哦就已经怎样，就是呢已经变成了数码时代了。今天马来西亚也要一起进入数码时代了，所以大家你不要再等待了，赶快拿起电话，把我们今天的数码转换器给带回家，或者是直接下载手机应用程式来抢购吧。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天哪！从10月份起，电视类比讯号将全面停用了，到时候你家的电视将会变成这个样子，没有讯号，无法收看节目了。如果你还想继续收看电视节目，就得购买一部数码转换器以观看数码频道，现在就是最好的转换时机了。 CJ Voucher 为你带来优质及获得 CRIM MCMC 认证的数码转换器，不论是新电视、旧电视、大电视、小电视，只要有这个转换器，你就可尽情享受更高清的画面、更优质的音效哦。琳琅满目的资讯和娱乐尽在 MyFreeView 平台，一次付费终身免费，而且安装轻松不费力。 RingTagGet 数码转换器只售109令吉，别再等了，赶快拨打1800180808或用手机 APP 来购物吧。天天精彩，天天旺哦。TV Voucher 超值套组今天有
有的就是呢Green Packet 的这个数码转换器，加我们的这个 Remote Control 遥控器、连接线、插座以及用户手册，一次付费终身免费，只需要109令吉而已。哇哦，实在太棒了！最重要呢是它是政府机构认证，有这个 Siri 跟 MCMC 呢，绝对的合法，让你安心的使用啦。没错没错，重点是我们是完全不需要付任何的月费的哈，还有免费运送到你家的一个好服务，所以千万不要等，你知道吗？别等到你家里收不到任何讯号，因为十月起呢将全面停播类比讯号 ，OK？ 所以赶快呢到我们的CJ Wow Show的这个 App 呢下单订购啦。今天为什么会那么的可以算是严肃的跟你说这个问题？因为政府下达的命令大家都一定要去实行，如果你不实行的话，可以你家看不到电视机节目咯，你家的老公就是没有任何的一个消遣，没有任何的一个可以算是娱乐的活动啦。是的，那9月30号呢是最后一天，所以呢千万不要等到9月30号之后你才开始购买，现在就先做准备好不好？你只要用109令吉呢把它带回家安装，而且你还可以马上收看更多的这个电视频道啦。那我跟你说三个理由，为什么你今天一定要去更换？一，你没有的选择，不是你要或不要，而是我们全马一次性会 upgrade 去数码时代，所以大家一定要趁着我们今天哦，给你的是政府认证的一个机构 ，OK， 政府认证的一个 Green Packet， 然后时间也真的就在眼前了，9月30号，所以大家不要再等待了，赶快上网去下订单，把我们今天的 Green Packet 给带回家，继续抢购吧。重来，国庆日特别优惠，居家厨房用品，从8月30日到9月1日，尽情抢购，消费最高者将赢取丰富大奖，首奖已不超过6000令吉的摩托车，特奖8份智能手机，一共接近17000令吉的奖品等着送给你。买 One Home 选择齐全，哇，我家园。精彩天天报，只要打开了电视机，尽情购买，大家欢喜，日子变得精彩亮丽，因为有你在这里，生活有你存在，哇，永远不要离开，哇，生活变得更加哇。有了 Trivago， 可以轻易的根据需求搜寻饭店，并找到符合大家期望且在预算内的理想住宿。找饭店 Trivago， 新的 Trivago App 简单好用，让您轻松比较饭店价格。NASA Warrior Championship， 可betul-betul ingat kau boleh menang? 30 saat, kau tumbang.Kalau aku menang dan
到底吃什么呢？哇，妹，你很香嘞！它蜜香哦，它是有煮出那个精髓出来啊。海鲜粥哎，那为什么来这边呢？目的只有一个，就是为了要体验做一个真正乡村女孩。世界那么大，而你又了解多少呢？让我们一起增长眼界。一份贡品象征一份对妈祖的恭敬心，成果生动逼真，令人惊艳。北部的吉兰丹州，来看一下他们是如何庆祝一年一度的鬼节庆典。村民们呢，以他们的传统的美食，还有传统的一些舞蹈，来表现他们的爱。沙巴州非常幸运，尤其是桑布纳这一带，好漂亮哎，那个感觉很有家的一个舒适感。都不可能找到一个有这么多接近200岁的屋子呢，在同个地方出现。环球透视，每逢星期一至四晚上11:30，八度空间全方位视角播出。陈玛丽陈，啊陈玛丽陈，林港林港港公，拉萨萨扬嘿，拉萨萨扬萨扬嘿，巴力康邦。哇吼吼！巴力康波，8月31日早上7:00至10:30，由我们陪你一起现场直播马来西亚辉煌62国庆庆典。巴力空间祝你国庆节快乐 ！Merdeka。我觉得爱不一定就是要得到对方啊，可以远远的看着，远远的呵护着。这是我写过最温暖的情书，来献给我最爱的宁小萌。